传旨下去，上六王三言定带花翎。谢万岁！倒被他中了头彩了。万岁，奴才有话要说。讲吧。今当皇上的圣寿，理应尽兴尽欢的才是啊。怎样尽兴尽欢？万岁爷，若能给自己放两天假，悠闲散淡，下下棋，拜带着看看花儿。下棋看花，怎能浑为一谈？若有那如花似玉的美人儿陪着皇上对弈，这岂不是下棋看花吗？哪里去寻精通棋艺又如花似玉的女儿家人呢？六王爷的女儿不但容貌出众，而且棋艺精深，莫非就是五六年前和朕下过一局的那个小格格？现在是模样俊俏的大姑娘了。文岁爷，您要是喜欢，把她纳进宫内，您不是随时可以下棋看花了吗？六王，六王爷。哎，我说六王爷，醒醒醒醒。皇上，朕要到你府上下棋。哦，万岁要到老臣府上看戏啊。下棋哦，还你、啊、行了，朕明日出宫下棋看花。学费银子如数。
上哪儿去找那么高明的老师啊？可成圈子，给我找去呀、啊！告诉你们，找着了，带来跟我下棋；找不着，你们甭回来见我。走，带走，你们给我。我这不是有事找你吗？我正有事要跟您说呢。哎，我有话跟你说。我有事跟您说。哎、听我告诉你说啊，今儿个在金殿之上，皇上跟我说话，我跟他装糊涂啊。他说下棋，我说看戏，他要说所以我停。听我说，今儿个在金殿之上。皇上跟我说话，我跟他装糊涂啊。他说下棋，我说看戏，他又说下棋，我又说。您在殿上装糊涂，回家就别装了。不是，你听我跟你。哎呦，爹，您呐、认识的人多、什么广东、广西、湖南、湖北、江苏、四川，好歹找一个高手出来跟女儿我好好的下几天棋。什么高手？大清的高手只有一人。谁呀？就是当今的万岁爷。哦，就是五六年前跟我下过棋的那个万岁爷呀。啊，成，您给我把他请来。甭请，明天就到。哎呦，那感情好。哟，还好呢。嘿，听我告诉你说，今儿个在金殿之上，皇上跟我说话，我跟他装糊涂啊。他说下棋，我说看戏，他又说下棋。你又说我你？嘿，这我说你别搅和好不好啊？嘿，那和珅拐弯抹角就把你说出来了。他说你长得如花似玉，棋艺精深。皇上一听大喜呀、啊，明天他要借下棋来看你，还要纳你进宫啊！哎呀，哎呦我的妈呀！憋死我了，我可说出来，快说！敢在皇上前头，我嫁人。
谁呀？眼下春梅大比，天下的举子齐聚京华，爹从中给儿选个好的，也好做我的如意郎君呐。嗨，明天就要纳你进宫了，这元帅解不了禁渴，我找谁去？咱们换个玩法。那怎么个玩法呀？给他来个下棋肉额驸，那皇上不就没戏了吗？论下棋，那皇上就是最高的高手了。爹，能赢我的高手，只怕他还没出世呢。上过他，倘若是起高
万岁爷要国府下棋喊话，你去来个下棋招额驸，这分明是不想让姑娘进宫陪王伴驾呀。嗯，我进去看看再说。输了。棋盘盘哪个又不输吗？凤凰长得实在好，唱出个调调也好听，那个小手太麻利，那就稀里哗啦。小小棋子儿密麻麻，我想把媳妇儿迎回家，只管手抽棋一叉，三下两下就输给了他。嗨，不光是咱们输了，就是安徽、湖北和湖南、杭州、苏州和四川、浙江、广东和广西、天津、福建和云南。你们也输了？输了，人家还放出话来了，说啥子？天下无高手。说啥子？这天下无高手。奉饶天下最高手，义子仙，山东刘墉。哈哈，山东刘墉来也。又听得是武高手，怎不见那个山外青山楼外楼，怎不见山外青山楼外楼，山外青山楼外楼，先无事且把那酒祭走不走。张成，公子，我要回回他。公子，咱们是进京赶考来的，这棋呀，您就别下了。老太爷要是知道了，又得打我屁股了。休得多言，我定要回他一回呀。哎，嘿，你怎么挡我的道啊？啊，
有道是君子不给小人让道。啊，您请，您请。我正好相反。哎，我这不是成了小人了吗？你不公了，张成公子，走，是喽。山东刘墉，我请万岁爷去。哎呀，坏了坏了，抛下文章去会姑娘，公子赶考定要泡汤。哼，算命的。嘿，算命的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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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位相公，测财运还是测前程啊？测我家公子的前程。你家公子姓什么叫什么，现在何处？我家公子刘墉正在棋馆下棋呢。刘墉啊，你家公子相貌出众，定能大富大贵。哦，不过此番前来应考，命中有几道坎儿，暗中有小人作梗。那你说怎么办呢？还需高人相助，才能逢凶化吉，遇难成祥。那你说我上哪儿去找高人呢？高人嘛，啊，远在天边，哦，近在眼前。你，哥们儿。要考题嘛？哦，卖考题的。Thank you.
到他后门女张床刁钻，却原来那个秀丽端庄妙不可言。这柳永琪今朝不可亲吻，要见他先找爹家，事不宜般这书情。真君子，见死不救是小人。这个子儿啊，你这，嗨嗨，你怎么动起手来了？小姐，这棋你输，输输输了。
先生小姐实在不恭，望小姐信守诺言。我要是反悔呢？刘墉本为下情而来，并无取小姐之意，方才得见小姐棋艺高超，容貌秀美，正所谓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见色起意，分明是小人。你是何人，在此取闹？他是何人，无关紧要。方才你夸下海口，自称天下最高手，公子可敢与我对上一局，一决高下？好，今天我不胜你，叫我爬出奇观。早就该爬出去。我的心喜得很，你要笑心了。俺刘墉胆大包天，你，哼，棋盘伺候，thank you.
有眼朦胧，忽远忽近我看不明，走上前来我仔细看，哎呦哎呦我的妈呀，您这是怎么了？花儿，那下棋的他是谁呀？新来的高手啊！哟，什么高手啊？他就是当今的万岁爷！啊！哎呦，怪不得我瞧他这么眼熟呢，爹。哎、那刘墉他还蒙在鼓里呢。咱们俩干脆躲躲吧。哎。免罪，都起来吧，刘墉，来来来，咱们接着下棋。这局棋好叫人痴汗心冷，神不能来，百不能。
皇上吗呀？皇上赐名。大胆刘墉，前看迎皇上来一人，号旨杀头。将其吞在府内，莫非欺国不成？推出去砍了！慢着！哎，我说刘墉啊，你真的把棋子吃了？你为什么把棋子吃了？你要知道，这吃棋子不能吐棋子，吐棋子不能吃棋子，大棋子、小棋子、黑棋子、白棋子、棋子、棋子、青棋子，让他说，你快说，说吧你！万岁，用兵。刘墉本意进京赶考，只为贪恋棋艺，才来到棋馆之中与王府的哥哥交棋手来，不想惊动万岁，草民无奈，只得斗胆与万岁对弈。方才何大人讲得明白，草民输赢举世死罪，有道是君叫民死，民不得不死。皇上若定要折眉棋子，可将刘墉破肚挖肠取出棋子再分胜负。久闻万岁爷虚怀若谷，仁慈心肠，临贤下士广大宝川，若能饶得小人一命，子子孙孙口衔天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。
国不杀，你竟敢假传圣旨？棋盘之中遍布杀机，万岁掀翻棋盘，自是不杀。哎，等等等等等等，掀翻棋盘就没法杀了，没法杀那就是不杀了，不杀了，皇上您圣明，圣明。起来吧，哎，起来，都坐下，坐下，谢万岁。论聪明，我国这山东有勇，他果然崛起争风神，撩起一招吞虎对华干戈为盟，听真名。俺只这烟霾愁内就有才情，真金鼎都有心，有龙疾风偏遇刘墉，再遇争锋我若是将他小着昏庸，可这他暗夜流涌，乃至真分明是不想隐身功，捆绑难成夫妻配，顺说压腿终是命，今朝一身流涌天身命。瘦了，就这么完事儿了。老子爷，刘墉说是进京赶考的，今当大比之年。刘墉，你若能荣登京房，喜事照办；如若不然呐，回宫。你就等着烤焦了，烤糊了，烤成了一股烟儿，没了，小子，考场上见。悬呐，真悬！哟，是个罗锅子！小姐，哎呦，我可怎么还呀？小姐，小姐，岳父大人，谁是你岳父啊？小姐，嘿，有话跟我说，有话跟您说啊！哦。于此岳父大人，哎，你怎么又来了？你好好的给我唱刘王啊，我自知天生就无
小姐十二步相当，原本是不存那非分，只想一年长争强好胜一轮，官场功身上此婚我是难为他委屈了哥哥我心抬手按那牌，武当打笔一挥鞭，鸳鸯老王爷你休惆怅，全哥哥你我悲伤，我虽是那腰身不知千端庄，我的毛不痒，却也是金轮满腹铁骨铮铮英雄气量，求王爷你成全我们好事一桩。唱得真好，哎呀，你不愧是棋派的正宗传人啊！够味儿，够劲儿，够意思。哟，还是那罗锅子，我也活不了了。
请。何大人，遵照您的吩咐，我们把刘墉给刷了。好，不过可惜呀。可惜什么？文章写得再好，不懂得为人处事，当了官也得给骂下去。这种人还是不当官的好，免得给你们添麻烦。何大人说的是，那刘墉要真是较劲儿的人，往后他还得吃大亏。何大人，这10000两银票不成敬意。哦，你们挣些钱也不容易，自己留着吧。谢何大人，谢何大人。哎，他那背影好像是刘墉啊，可不是他吗？摁不住心火，赶着看榜来了。他哪知道啊，还没进考场他就落榜了。科考选才乃国家大事，答复刘墉回家，算我救他一命。这也是上为我主分忧，下为尔等们解愁啊。学会了做人金陵带，不会做人。何大人一席话胜读百年书啊，下官愿意永远追随何大人。没那么夸张。何大人请。卖完，怎么回事？看那字迹，定是那刘墉。刘墉，他金榜不中，怀恨在心，篡改御笔，毁谤科考。万岁要是查下来，我这脑袋可就保不住了。何大人救我，何大人救我呀。那刘墉的文章还好吗？好。嗯，好不是东西了他。我会给你做主的，下去吧。谢何大人，谢何大人。哎，刘墉啊刘墉，你看你奇管经驾，抢万岁爷的美人，改皇上的御笔，做人做到这份上，可就算做到头了。呵呵，这可真是啊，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偏偏你就落在这刀口处。
走过一番。曹明、刘墉叩见万能岁。刘墉，擅改贡院匾额，该当何罪？该当死罪，只是刘墉不得不改。刘墉，还敢狡辩，分明科场失意，以泄私愤。刘墉是维护大清先祖浩然正气，冒死改动御笔。谁让你站起来的？跪下，跪下！哼，你屡屡的冒犯皇上，不斩这狂徒，公院哪有半点威严？启奏万岁。刘墉在考试之前曾建议道士兜售考题，使我自华文银二百两够得余分，并于当日面交刘王爷专程圣上御览。据说这样的考题已卖出百分之多，得银万两有余。曹明为天下居士愤愤不平，故将贡院二字改为卖完，以惊动身价，整肃吏治。启奏万岁，这是刘墉交给老臣的帖子，上外启封，皇上请看。臣上来。遵旨。考官，臣在。三题一字不差，你有何话讲？臣督办不严，偶有疏漏，偶有疏漏。启奏万岁，考题泄露，所中者自然是良莠不齐，不妨将一家头二三名当场面试，便知真伪。刘墉齐国一旁。是。传。秦三明上殿了，我们来了。三民，咱哪里人士？在下的人士在成都。哎，有何爱好？啊，啥子叫做爱好？问你最喜欢什么？你老人家算是问对头了，我最爱吃，一口要吃28只奶汤圆嘞。哼，一个耳民，万岁。有何所长？我会对对子。好，听了。春明三月看杏花，冬和腊月看不见花。启奏万岁，这位考生有些紧张，待臣问来。嘿，哎，你别紧张。我不紧张。我说一行，我说两指。好，好。一行睁眼穿眼过，两指烤鸭带酱肥。滚！爬！滚出去！哦，爬进来。滚出去！滚出去！哦，我滚，我滚，我滚，滚一下。第一名，恩在。你的才学比这两个强得多吧？作诗一首。中，中。这远看城墙似巨城，这近看城墙似巨城，不看城墙不巨城，这越看城墙越巨城。读。三国蠢才用火手段骗取功名，还不从实地招来。
我说，是我花了二百两银子从一个道士那买的，叫人带做好了进入考场，这照抄不误。怎样夹带？皇上，请看。皇上。皇上，是他收了我的银子，叫我进去的。这里边都为我什么事？朕将为国全才的重任交予尔等，尔等竟敢君子无比来推出斩了。皇上命，皇上命，何大人救命啊！哎，皇上，我们的官呢？官啊，回家坐去。哎，回家坐去。可考之际，徇私舞弊，圣贤面前斯文扫地。你们这些失落承恩的王公大臣，怎对得起深深学子云云八进？你们这眼睛里头还有我这大清江山吗？臣等在此。考官章的人实属胆大妄为，不杀不快，杀得好，杀得好。万岁爷，斩息龙怒，身体为本呐、啊！泱泱大国，一朝臣民，就是缺少个治国安邦的人才。皇上，老臣愿保举一人。谁呀？刘墉。万岁，您不妨把刘墉的文章调过来看看，就知道他名落孙山，实在是屈才呀。刘墉点脚伺候。是，赶紧上来。刘墉，别高兴得太早，万岁爷正在气头上，说不准你的脑袋松动松动，就跟你这歪身子板分家。是啊，有何大人的抬爱，刘墉自然是身手分家，若有万岁的抬爱，刘墉的身手必是一家。真是洋洋洒洒的文章。万岁爷，您夸他文章写得好，不过您看他那样子，前鸡胸后罗锅，这真要有个外事活动，不是给咱们大清国丢人吗？朕选的是治国安邦的人才，岂能以貌取士？选刘墉上殿。刘墉上殿呐！
诏命刘墉叩见万岁。刘墉，可知为何宣你上殿？今前来待朕，端详端详你。遵旨。宣你上殿，想是万岁要考一考曹民的才学。真是，请万岁出题。这个万岁爷，就以刘墉的模样为题，您看这个题目好，作诗一首。遵旨。北拓腹乾坤，胸高满金轮，丹心腹社稷，赤胆为黎民。身处胸襟阔，岂能貌取人？丹心腹社稷，赤胆为黎民。不是，那戏说得好啊。启奏万岁，现有西葫芦国书在此，万岁请看。臣上来。遵旨。快一通有吗？回禀万岁，本院通一大院中只有两人识得西葫芦文，但一人告病，一人守孝。岂有此理，难道满朝文武就无人认识这种文字吗？万岁爷，陈宝举一人。谁呀？刘墉啊。他说了，他通晓万国文字，曹民从未讲过此类言语，分明是何大人高抬于我。哎，刘墉，你别客气，你有文化，你是多么的有文化呀！贡院的匾你都敢改，人才呀！哎，来来来，刘墉，拿着拿着，哎，别客气，慢慢念，别着急，我们大家都等着，请。你哎，怎么了？是单词量不够，还是语法没弄通啊？人才呀！万岁爷，他要是念不上来，就有欺君之罪。我国大明西葫芦周边小辈举臣服，也曾赠马十万五，未能还回半头猪。若想和平常相处，年年共礼我国都。当日此狂妄，我朝
怎样对策？小邦狂傲，理应强词驳回。好，你立即休书一封。遵旨。小雷，慢慢的写吧。启奏万岁，曹民得知要见万岁，特地从大石栏买了双新靴子，匆忙之间靴子买小了十分夹脚，请万岁恩准曹民脱靴赏做书鞋。哎，穿小鞋的滋味不好受啊。方才何大人说小人是歪身子板，不配与他提靴研墨。昔日大唐曾有高力士为李太白脱靴研墨的典故，传为媒谈，曹民恳请万岁恩准，要何大人替小人脱靴研墨，对方能意气风发，斗志昂扬。真好，为我朝谱写一段离贤下士的佳话。万岁爷，他们这是戏弄奴才。陆游，哎，你敢戏弄大臣？不敢。何大人，何大人，您没少难为刘墉，这回您也该亮亮风格，让他一回也不为过呀。皇上，您上面，他们这是戏弄您上面。何爱卿，你就委曲求全了吧。谢万岁。
就为上了问真话，有谁知考场中真真假假，问张大把俺这蛟龙混玉下，也是俺冲好下带戏耍，公馆的美德我就改了他，那时间今晨的不快打小班头起出马，吵吵嚷嚷把人抓，也是俺一不进来而不怕，只等得公馆上写红花，有谁知刘永胜来伏兵了打，偏遇着何大人，他一而再再而三，三番两次两次三番宝剑与砸，他是爱才有家，金殿之上多老我家，且与我结儿家，我儿那他待人的殷勤我不差，卷黄沙只写得一针此言情理而恰，只写得胡国不华大，一国一国夸赞他，进了铁马转回家，写得天朝我就威风大。真好，来呀，把朕穿过的靴子赐给刘墉，以资嘉奖。多谢万岁。罢了罢了，刘墉还有一事要奏。你怎么这么多事儿啊？说吧。万岁，刘墉若能金榜题名，便应了刘王爷和哥哥的心愿，请万岁赐婚。赐婚，别吧，朕御笔钦点状元红，与六王府哥哥即日完婚。还不赶快谢恩？谢万岁。Thank you.
脸更显得弯得如娇艳。要见你，你好不比，要是天仙女，我的七宝姑呀有爱观瞻。刘郎，我要自满园，人海之中有几个美貌的盼盼盼，相识喜临门，接着，您慢走。红罗帐永远起，红罗笔也寒。三儿，怎么又来了？三儿，你怎么又来了？这不是他万岁爷来了？哎、我没喝多。多了，哎哎，万岁爷真来了。接驾来迟，死罪呀死罪。刘墉，你的福气造化不小啊。臣的福气俱是万岁所赐，今当洞房花烛之日，朕也特来贺喜。多谢万岁。霞儿在，可记得五六年前你我在宫中下棋的光景？圣上提起，倒也依稀记得。那日六王府喧哗嘈杂之声扰乱了朕的思路，今当洞房花烛之日，朕要与霞儿同处一室。下棋如何呀？这，哎，我有
主意了。快说！你这一问我又忘了。嘿，没结婚挺聪明，刚结婚就糊涂。我有主意了，冯主意，请朝。哎呀，不成不成！我有主意了。什么主意？我呀，我给他，他踹出去。哎呀呀，那可是不能，是不能。这！哎呦！可是这么着，不许别人插手帮忙。如果您要是输了，哎，可不许耍赖。万岁爷，请。来了！后我们就是同事了，任重道远，你好自为之，有件不礼不成敬意，送过去。